仍然還在痛嗎？未康復嗎？仍為你傷心嗎？翻來覆去能安睡嗎？失戀原來像窒息般可怕，仍然呆望秒針在轉動嗎？沒法可暫停嗎？相戀時的溫暖為何變心痛？這種痛覺從沒法去消化，怎消化？是你的身影，身影不經意回想，是你的聲音，聲音總突然回響。在雨灑的晚上，哭到不止人樣。難道你未發現我內心重傷？是夢想、風想、車想都變成幻想。人路裏至今迷茫，迷茫丟失方向。任我講對不起，都博不到原諒。難道注定接受這出敗仗？